大家好，我是常师傅，今天给大家讲解一下新手经常遇到的一个问题，中轴的异响。很多新手小伙伴他新买了车子之后啊，他骑起来啊，经常会遇到一种什么这样子，嘎啦嘎啦，什么那种哒哒哒哒那种呲啦呲啦那种沙沙的那种声音，都是从这个部位传来的，都会误以为是中轴的异响。可能是中轴，但不一定是中轴啊。造成这个中轴处有异响的原因呢，有好几个，我逐一跟大家介绍。一般我们新入门的小伙伴啊，他买的车子入门车子啊，他这个是分体坐管，那分体坐管呢，它夹的啊不是很紧，就导致啊它这个坐杆啊与坐管之间啊，它其实是稍微有一点间隙的。那它这个声音到时候在骑起来的时候啊，很明显的，它会慢慢它会传递到这个五通这个地方，你会误以为啊它这个声音啊是五通的原因。那这个解决的办法很好解决。那我们如果说是碳纤维的车子啊，我们可以把这个坐杆拔出来，就是里面抹一圈那个止滑剂啊。如果说是普通的车子的话呢，把这个坐管夹啊，它那个螺丝拧紧，让它不要晃动。那然后呢，还有一种异响呢，新车啊90%、99%基本上都是脚踏。那么很多我们新的小伙伴他在买了车子之后啊，他的出厂的脚踏都是不要的，都会自己去换一些什么那个培林结构的脚踏。那培林结构的脚踏它本身啊，它这个结构问题啊，跟这个曲柄之间啊，它之间是有一个间隙的，导致去踩起来的时候啊，它是会有点那种咔嗒咔嗒那种声音。这个时候你很好去排查，你踩起来的时候一发力你哪边发力哪边就开始响。这个解决办法就好解决了。那我们呢，把这个脚踏拆下来，里面呢上一点黄油，然后呢再加一个那个脚踏的一个垫圈，曲柄和脚踏之间加一个垫圈，再给它拧紧，大概率就能解决这个踩踏的异响的问题。那么除了这个坐管和脚踏造成的异响之外呢，五通处还有一种异响，就很多小伙伴他在骑的过程当中啊，他在大齿比低踏频的情况之下啊，发现你在踩踏的时候越用力踩踏，也会造成那种嘎吱嘎啦这种类似于这种链条产生形变的一种声音。这个时候我们如何去排查这个原因，到底是不是形变来产生的噪音呢？很简单，我们就是提高踏频，在频路上面我们提高踏频去踩踏看看。如果说提高踏频，你这个声音没有了那大概率就是你这个五通太软或者说是这个曲柄产生形变造成的。这个都没办法，你毕竟入门车子嘛。综合上述的原因啊，其实我们异响无非就那么几个地方。其实公路车的结构其实挺简单的，我们一步步去排查。但是新手多数都是脚踏这个培林结构脚踏的原因，因为它这个是通病。在这里我要强调一下，有些小伙伴他为了追求轻量化，他换的是钛轴的脚踏。钛轴它容易跟曲柄它发生那个金属融合。就是时间久了，它这个螺纹它会融合在一起，这个可以理解吧？所以说，如果说有小伙伴换了钛轴的这个脚踏一定要抹那个防金属融合剂。以上呢是我总结出来部分五通异响的一些原因，希望能帮助得到大家。如果对你有帮助，记得点赞加关注。